我37岁，不上班，住在森林里，带娃带狗，一个月流水6万加。我家离市区20多分钟，但感觉像在另一个世界。30亩地，一半是全封闭的，每天醒来就是狗在跑，孩子在笑，我会运动或者练一会儿瑜伽，老公在工作之余搞他的小工程。很多人问我，你是怎么开始带狗赚钱的？其实一开始很简单，就是我们自己的狗出门找寄养，我看了一圈就觉得这个我也能做，而且我可以做得更好。再加上本来就特别喜欢狗，一开始我一次只带1只，慢慢越带越多，也越来越有经验。后来我找到一个平衡，既能给每一只狗足够好的照顾，也不会把自己的生活弄得太累。现在是我带狗的第4年，平均同时照顾5只狗，一个月流水就有6万加。很多狗我是看着它们从小长大的，对它们来说，这里就像第2个家。有的狗不爱吃饭，我会单独给它做狗饭，或者换不同的 topping。爱玩球的，我可以陪它玩1-2个小时。我们对待它们其实就跟自己的狗一样，当然也不是一直都这么轻松。有娃之后能兼顾，是因为姥姥和奶奶轮流来帮忙，也有很多不容易的时候，甚至也有一些小事故，这些以后可以慢慢跟你们聊。其实4年前开始的时候，我根本不知道能走多远，就是因为喜欢，然后一点点坚持下来。现在的生活，有狗在草地上跑，有孩子在身边长大，有森林四季的变化，也有热腾腾的2餐和晚上的1杯小酒，还有一点点自由。我是 Evo， 和我的狗子们住在森林里。关注我，下条视频带你们看我一天是怎么照顾5只狗的。拜拜。